硕哥，你是没吃饭吗？很好呀。那你还吃卸甲灰？你看看你，弄的这全是什么破机器，一点灰吸不进去。现在我全是，我还以为你饿了。你以为我想吃啊？这个吸尘器坏了，吸不进灰。那你就重新买一台新的不就好了吗？你看这灰弄的。我已经买了新的，但是它还没到。大食材，你的快递到了。美女，你等我一下，我看一下是不是我的吸尘器到了。好，去吧去吧，赶紧换一个。哎，你这台吸尘器可以哦，你再也不用吃卸甲的灰的，这个风力挺大的，这个不错，吸力挺好。那必须的，再吃卸甲的灰，我怕我都得病了。那你还不推荐给你们的同行，让你们的同行也不要吃卸甲的灰，多有害身体健康呀！各位同行的家人们，这台吸尘器真的巨好用，转速高，吸力大，也不占地方。最主要的话是它价格也很便宜，3个月包换，1年内保修。年前是美甲店最忙的时候，美甲师不用抢着用吸尘器，可以多备几台，因为过年美甲师的时间是最宝贵的。你还在犹豫什么？可以点击去看一下。